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话。在这里，我们将为您讲述各种各样的人生故事，也许有些故事会让您热泪盈眶，有些则会让您感叹人生百态。下面是刘阿姨的故事。我是刘阿姨，今年72岁，有一个儿子和一个女儿。以前我腿脚灵活，干活麻利，洗菜、做饭、刷碗都是我包办。那时候我从不觉得累，只觉得开心满足。但老了之后，自己的体力渐渐不济，做这些事情已经力不从心了。儿子和女儿长大后都去了外地发展，就逢年过节的时候回来看看。一次我过生日，儿子和女儿打来电话说想回来看看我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心里暖洋洋的，觉得很开心。我本来想去外面订一桌饭菜算了，可儿子说我们天天在外面吃，都吃腻了，想吃一点家里的味道。于是我和老伴赶紧去超市购买了新鲜的食材。回到家后，我洗菜切菜，老伴则忙着准备炒菜的锅碗瓢盆。儿子和儿媳先回来，我本以为他们会过来帮忙，毕竟是我生日，但他们却和孙子在激烈地讨论找工作的问题，完全忽视了我忙碌的身影。过了一会，女儿和女婿也回来了。我抓住机会叫女儿进了厨房。女儿，来帮妈一下，快点摘菜。女儿皱起了眉头，不满地回答道：怎么不叫我嫂子来？我有些无奈地看着女儿，解释道：嫂子和你哥他们正在商量工作的事情，所以我才叫你进来的。女儿闻言嘟囔着走出了厨房，似乎有些不满。我无奈地摇摇头，只好一个人继续忙碌。饭菜终于准备好了，10个人吃饭，我做了10菜1汤，累得腿都抬不起来了。坐下后，我看到儿女们都沉浸在刷手机、聊天的世界中，一点也没注意到我的辛苦。我有些气愤，但又无可奈何。孩子们，吃饭了！我大声喊道。他们抬起头，有些惊讶地看着我，然后纷纷开始夹菜。年轻人吃饭快，我才吃了一点点，他们就都吃完了。吃完饭后，我感觉自己已经累得坐在沙发上起不来了，身子好沉重。女儿和儿媳看到我疲惫的样子，主动帮着把碗筷放进厨房的水池。我心想，他们应该会顺便把厨房的碗刷了吧。过了1个小时，我勉强站起来走进厨房，然而我愕然地发现碗筷根本就没洗。我生气又无奈地看着堆积如山的碗筷，拖着劳累的身子，我走到水池旁，开始勉强洗碗。每一下的动作都让我感到疼痛和疲惫。终于，我将最后一只碗洗完，感觉自己浑身酸软，站都站不起来。而儿女们在客厅里笑语盈盈，孙子们则忙着嬉戏打闹，似乎完全没有人关心我这个老人是否累得不行了。就在这时，女儿突然说：妈，茶壶里没水了，你能倒一壶水吗？听到这话，我仿佛是个被点燃的火药桶，瞬间爆发了。我对着他们噼里啪啦一顿数落，都30几岁、40几岁的人了，连个饭都不做，碗都不洗，现在连倒壶水的事情也得我来做吗？我一把年纪了，还一直伺候你们呢。他们被我突如其来的怒火吓了一跳，目瞪口呆地看着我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喊道：你们都滚，以后也不要回来了，我自己过着清静。他们都愣住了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孙子们也停止了嬉戏，静静地看着这场突如其来的争吵。老伴见我情绪激动，连忙插话说：
你妈今天太累了，你们都回去吧。”儿女们略带愧疚地点了点头，默默离开了家。随着他们的离去，房间变得空空荡荡，只剩下我和老伴2个人。我静静地坐在沙发上，望着这个家，心里渐渐平静下来。一时间，房间里弥漫着一种清静的氛围。随着儿女们的离开，家中的氛围变得更加冷漠和紧张。每一次的相聚都充满了尴尬和隔阂，仿佛我们成了彼此的陌生人。我和老伴默默地生活在这个冷清的家里，和儿女的交流越来越少，甚至连平日的问候都显得生硬和不自然。我逐渐发现，儿女们对我和老伴的关心越来越少，他们的电话越来越少，回家的次数也逐渐减少。每当他们回来，也只是匆匆地在家里逗留，很少参与家务或与我交流。他们似乎更愿意将注意力放在自己的生活和朋友圈，而家庭已不再是他们关心的重点。在我需要帮助的时候，他们总是有各种借口回避。我开始察觉到，他们对我的忙碌和付出已经变得麻木和习以为常。我曾经为他们默默奉献的一切，在他们眼中似乎已经变得理所当然，不值一提。在一个寒冷的冬日，我不慎滑倒摔伤了手腕，老伴连忙带我去医院，而儿女们却只是简单地发了一条信息，问候了一句。虽然我并不指望他们每时每刻都在身边，但在我受伤的时候，他们的冷漠让我感到无比失望和无奈。时间一点点流逝，我开始逐渐适应了这种孤独和冷漠。我不再期待儿女们的关心和陪伴，也不再为家庭的和谐努力。我和老伴静静地度过了许多日子，彼此成了最亲近的伴侣，也成了唯一的依靠。希望通过这个视频，提醒大家多关心身边的老人，和我们共度晚年时光。陪伴是最宝贵的礼物。无论是家庭成员还是社会大众，都应该关注老年人的需求和感受，用爱心和耐心去陪伴我们。让我们携起手来，让爱传递，让关心延续，让每一个老年人都感受到温暖和幸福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用微光照亮夜晚，用温暖温润心灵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还请点击订阅微光夜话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